一、二、三、四，透风变天，有他啥无？吃酸遐疼，替你烦恼，毋是啰嗦，毋是假报，是惊你受苦。有一种幸福，叫做互相照顾。你的好，我心内有刻记号。我的好，你脑中真清楚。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要介绍给大家的这首呢是翁立友先生的新歌《红无言》。刚刚大家有听到我唱了几句哈，这个首歌呢很好听啊，这个在平凡中见真感情啊，这是写一对老翁老某啦哈，这个对自己所拥有的哈，当下所拥有的珍惜。这首歌呢是三立8点档一家团圆的军曲片头啊，作词呢是洪金生啊，作曲是洪金生和林嘉怡啊，原唱就是翁立友先生啊。这是一首低麦啦啊，就是我们找到钢琴的低的这个音呢，我们要唱拉啊，这是一个小调的歌曲。我们看一下最后一个音哈，爱丁秀是拉，有没有哈？所以这是一首麦啦啊，小调的歌曲。这是4/4拍子啊，就是一个小节有4拍了哈。4分音符呢，4分音符形在这么看就是1啦啊，4分音符当做1拍，一个小节呢有68拍哦，比心跳慢一点点哈。那这是这一串文字呢，告诉我们我们要唱多高啊，我们的速度要多快啊。4分音符等于68，就是它的节奏嘛哈，它的速度。好，来我们听一下速度是多快，1、2、3、4，1、2、3、4，来。头一个音呢，透风，是这样，咪咪瑞咪瑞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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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透风变天，透风变天，咪瑞咪咪瑞咪，哆哆咪啦。这个咪呢吼，透风变天，这个变后边还佫延长半拍啊，所以这个有呢是后半拍，咪哆哆咪啦啊。咪瑞咪咪瑞咪，哆哆咪啦，2、3，有他啥无？问他哈，这个天气变了哈，透风变天，你有他啥无啦哈？这个无呢有一个转音嗦啦，咪瑞咪咪瑞咪，哆哆咪嗦啦，我们唱谱的时候，这个嗦不用唱，可是唱字呢唱那个瓜熟的时候，这个无都要带进来。透风变天，有他啥无？2、3，啦啦啦瑞，嗦嗦瑞嗦咪，啦啦啦瑞。嗦嗦瑞嗦咪，这个听呢，不但后面延长半拍，佫是有附点的哦，所以这个听只有这个哈，这个替你烦恼这个替呢哈，只有1/4拍啊，所以哈，替你烦恼，替你烦恼啊，这个题很短哦，吃酸遐疼，替你烦恼，再一次，吃酸遐疼。替你烦恼，咪咪嗦啦2，毋是啰嗦2，是个闭口音，大家念念看，对，哪是闭口音而已，根本没张开，好不好？嘴巴是闭着的，毋是啰嗦。好，后面呢，是假薄嘛，是闭口字，对不对？毋是假薄。咪咪嗦瑞咪，咪咪嗦瑞咪，这个
薄呢，跟后面的是惊你受苦呢，是一个两头短啊。你看 re 跟 do 比较短，对不对哦？下面2条线是1/4拍，中间这个咪呢半拍，所以我们就叫它两头短中间长啊的这个切分音呢。是咯，咪咪嗦。咪咪嗦瑞咪哆瑞咪嗦哆啦，这一个连起来唱就是这样子哈，咪咪嗦瑞咪，这个是给波是家的，这个没有暂停的哦，没有中间休息哦，直接要唱下去哈，所以咪咪嗦瑞咪哆瑞咪嗦哆啦，是给波是家的受苦。这个受苦之后呢，也是没有休息哦。啦啦咪哆瑞，有一种幸福。来啊，这个呢都没有休息哈，中间都没有休息，很密啊，所以这个节奏呢哈是一直往下走的了哈。来，我们来来连起来啊，来连起来，抓一下那个节奏感呢。咪咪嗦瑞咪哆瑞咪嗦哆啦啦啦咪哆瑞，就是这样一直连下去的哦。是假步，是惊你受苦，有一种幸福。来，再一起来。是假步，是惊你受苦，有一种幸福。后面呢幸福呢，好这里哈。叫做互相，叫做互相，叫做这个咪咪呢是半拍而已，咪咪嗦啦哆啦啦，咪咪嗦啦哆啦啦，咪咪嗦啦哆啦啦，来，唔是啰嗦，唔是啰嗦，唔是假步，是惊你受苦，有一种幸福，叫做互相照顾。唱到这里呢，主歌就唱完了。主歌唱完之后呢，我们就来继续唱副歌。来，副歌从这里来，咪瑞哆咪瑞咪瑞瑞嗦哆哆啦啦二，再一次。咪瑞哆咪瑞咪瑞瑞嗦哆哆啦啦2、3，看歌词，你的好，我心内有刻记号。2、3，心内有，我用一个红色框框把这个瑞瑞手框起来，有没有？你看两头短中间长的什么切分音？好，来，你的好，我心内有刻记号。2、3，咪瑞哆咪瑞，拉萨拉嗦嗦拉嗦咪，再一次。咪瑞哆咪瑞，啦啦啦嗦嗦啦嗦咪，我的好，你脑中真清楚。再一次，我的好，你脑中真清楚。哆哆啦哆啦嗦啦啦嗦咪瑞咪2、3，再一次。哆哆啦哆啦嗦嗦啦嗦啦啦嗦咪瑞咪2，再一次。哆哆啦哆啦嗦啦啦嗦咪瑞咪2、3、4。我们看歌词，一心的愈多有力，才行有路。你看一个、两个啊，都是两头短中间长的切分音呢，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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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心会愈多有你才行有路，一心会愈多，一心会愈多，一心会愈多。一心愈多，这个驴很短，对不对啊？这个图呢比较长，而且这个图呢有一个转音在这里，好的。一心愈多有你才行有路。2、3、4，好，来，再来一次。1、2、3、4，
一生的路途有你才行有路。2、3、4，啦啦嗦哆啦啦啦嗦咪啦嗦咪咪。2、3，啦啦嗦哆啦啦啦嗦咪啦嗦咪咪。2、3。一心小瓦口，一心小瓦口，哇，这个相依偎的这个瓦呢，有2个音，瓦口，一心小瓦口，付出免回报，付出那说明，付出免回报，免回说明。一生小我苦，付出免回报。2、3，来，我们从这个列后副歌这里头的这里来，1、2。我为什么要数1、2、3？大家知道吗？对，你说对了，因为li以后是第4拍，所以前面的我们从第1拍带进来第4拍才下歌来。1、2、3。你的好，我心内有刻记号。2、3，我的好，你脑中真清楚。一生的路途有你才行有路。一生小我苦，付出免回报。2、3，好，来接下去。瑞咪咪咪瑞，哆哆啦嗦啦啦。2、3，瑞咪咪瑞，哆哆啦嗦啦啦。2、3，翁仔某，缘分是别人无。再一次，翁仔某，缘分是别人无。瑞咪瑞。嗦啦嗦嗦，哆啦啦啦。来，这段呢，无底扣，无底会扣，无底会少，无底会少，无底会扣，爱意珍惜啊！这个我建议呢，每3个字呢，无底少换气，无底扣换气，爱珍惜啊！这里呢。大口的吸气呢，一口气把这里8拍6拍给它唱完，然后来翁仔某来，翁仔某，缘分是别人无。瑞咪瑞，嗦啦嗦嗦，哆啦啦啦。停，翁仔某。缘分是别人无。2、3，无地少，无地扣，爱珍惜。我们第一次唱到这里呢，6拍唱完了之后呢，接下去间奏7小节，然后看到一个反复记号有没有？对。要反复从哪里？从头来，所以我们来数一下，然后我们来唱第2遍透风变天来，接下来又唱到呢无地扣，爱珍惜。可是你看这里只有1跟3，高帽子1、3，高帽子1、3，高帽子2在哪里？在这里。我忘了写高帽子2了来，无地惜。爱丁来，请跳23小节，小2、3，马上接副歌，看到蛇钮有没有？这个蛇钮呢你后在哪里？在这里所以从这里就看得出来蛇钮的看到蛇钮符号呢，就是要往前去找蛇钮，而且继续唱，有没有它的蛇钮的符号的特性就是这样，所以我们看到这里，你的好，我心内有刻记号，就接下去唱到这里，无地扣，爱珍惜。高帽子3有没有？第3遍也是唱这里，1、2、3、4、1、2，然后停就结束了 ，FINE。所以这首歌呢要唱2遍半第1遍我们刚刚唱完了，来，我们来唱第2遍和第3遍。我们第1遍唱完了来，我们从这里翁仔某，然后来
接间奏七小节，然后来接第2遍，然后再接第3遍了。来，翁仔某，缘分是别人无2、3，无地借，无地扣，爱珍惜2、3、4、5、6，停，好，间奏7小节，又从头。透风变天，有他三无2、3、4，这酸遐疼，替你烦恼，毋是啰嗦，毋是假报，是惊你受苦。有一种幸福，叫做互相照顾。你的好，我心内有刻记号。我的好，你脑中真清楚。一生的旅途，有你才行有路2、3、4，一生小我苦，付出免回报2、3。翁仔某，缘分是别人无，无地借，无地扣，爱珍惜。你的好，我心内有刻记号。我的好，你脑中真清楚。一生的旅途，有你才行有路。一生小我苦，付出免回报。翁仔某，缘分是别人无，无地借，无地扣，爱珍惜。停，这样这首歌呢，翁某缘啊，是不是我们唱完了就看得出来，它没有什么长篇大论，没有什么冠冕堂皇的词语啊，都是最生活化、最简单的哈。但是呢，说出了大家老翁老某的彼此的这个怎么讲，对彼此的好然后心里很明白也提醒大家这个翁仔某缘分是别人拢无的都爱这个珍惜当下，爱珍惜这首歌呢伫新正年头呢就送给大家真好听咱来甲伊学起来在我们影片的下方呢有连结翁立友先生的原唱，欢迎大家先去听一听呢，再回来练唱这首歌更有 feel 祝福大家练唱快乐别忘了到 YouTube 频道来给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订阅按赞，记得打开小铃铛哦。我们下次再见，拜拜。